巍巍群山过江龙，东线暗流涌动，争锋不休卷起多少的烽火。一寸丹心为祖国，山河我来守候，坐镇东南恋情离人此地守。我在随行保障要素展开的时候，分秒与胜负争雄，纵然危机四伏，先帝又如何？谁见一线千里战场穿梭急如风，车光灯影闪烁，而我兵马联动，粮草先走，到位全城勇，占据千变万化，不计从容穿插，单云枪械担架，无字送达，游龙横跨，可惧生死平杀，整个带弹出发，和平胜利之时，元首望天下。